场，我就在想为什么，然后我突然没有。哇！美到像在饭店一样哎。我们这个叫做法式侘寂风，侘寂风，对，而且你有发现我们家很多细节，你看我们天花板全部都是流线型的，对，你们家有一种就是没有零零角角，你一定会做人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会做人，圆融的，我们会做人，我就是缺这一块啊。你看圆柱形，对，你猜那是什么？它储藏室哦。我就不用每天看到很阿杂，对对对，我就直接设计了一个这样的空间，太棒了啦！我没有整理东西，我就是直接先进来，不用整理，就是一些什么比较少用的东西啊，然后什么雨伞啊、行李箱啊，直接都来这儿，然后这个大型的货运什么全部都把它就往这个里面推，对，藏在里面，就不用进门口，然后一大堆东西，不用不用。但是我在里面只有看到一些鞋，一点点而已。那你的鞋子在哪？我部分的在这里，某部分，某部分，哪部分呢？对，这边这边一些比较高的，哦，有一些出门的高跟鞋，对对，高跟鞋，然后它是整面的鞋墙，哇塞哇塞哇塞，看主卧室，接着带你看完全不同风格的哦，进入另外一个国度，真的，真的，哇，好像饭店哦，对，而且其实我最喜欢就是我。身后那一面丛林墙，因为很少人敢把这种东西放在卧室里面。对啊，丛林感。对啊，就是它整个是这种丛林感。但是我觉得，你知道我每天早上醒来的时候看到这面丛林墙，我觉得啊，我好像自己在度假。你这个柜子，这是那个古董柜，法国的古董柜。对啊，因为它看起来就是很有那个年代的特色。这个柜子那时候买好像20-30万。哇，这个你猜一看，再猜一看。我飞燕怎么可能那么小？你对我的了解？一号跟一间是不是？一号，我老公跟一间。你老公跟一间？哎，大家评评理。哎呦，有没有？你还可以走进去。男生也有 walking closet 的。啊，洗手间我跟你讲，藏在里面。这不是衣柜吗？很多人都不知道，直接推进去，是一个度假感的洗手间。而且我这个绿色跟外面有呼应哦，好度假哦，天哪，好漂亮哦！对啊，可以在那边泡澡，哇，然后看河景，智能镜子是不是，对对对，然后在那边，你看用那种很奢华的，哎，你这个瓷砖用得很好，这个你很懂哎，这很漂亮，我这个是国外的瓷砖，非常漂亮，小姐，你洗澡不用门哦，我跟你讲，我发现因为我们家有那个烘干的，所以我发现不需要，而且我跟你讲，其实你不要做门才不会觉得很狭窄。我刚刚都觉得很宽敞，我就一直在想为什么，然后突然发现因为没有门，而且重点是那种门到最后它都会雾，它那个玻璃都会很脏，没有，它就要一直刮，很烦，我没办法忍受。